我的位置是位于天津市的北部地区啊。这场雨从昨天的下午就开始下啊，现在是早上的9点多啊，9点多，看看还没有停啊。从昨天的下午开始下，一直下顶到今天的早上啊，看看还没有停的意思啊，看看这意思。这场雨是有史以来下的最长时间的这场雨啊。现在还没有停的意思。这雨也不小了，关键是时间它下的时间长啊。我的位置是位于天津市的北部地区啊。这不秋天了吗？这是秋天下的最长的一场雨啊，一场秋雨一场凉。还没有停的意思啊，还没有停的意思。你们那儿下雨了吗？